迎大家回到我们的辛苦星期三的。对，那其实呢，我算是第一次主持到星期三的这个。是吗？对，我也是。之前就有听他们说，哎，因为我们每天都不同的这个主题嘛。对对对对对。然后其实我还蛮期待星期三的，因为我发现现在的这些科技产品啊，就是日新月异啊，一直都有出现很多新的。脚步非常快。而且重点是，每一次出现的那些新产品，都会觉得哇。怎么可以这样？而且我是第一次，我就很期待今天有什么又新又酷的产品。对，那马上呢就请出我们今天的两位嘉宾哦，有永彤还有小杰。Hello， 大家好。对，他们呢带来了桌上的这一些，算是机器人的那种类别。对，你一看就知道有机器人，非常高科技。有机器龙，这是龙吗？龙，对对。好，我们让永彤来说一下，现在我们台上看到的是什么呢？这个是一个教育性质的机器人组装套件。哇，很长的名字。教育性质的机器人组装套件。OK， 对，它是有个名字吗？叫我们这个产品，我们叫 RERO， RERO 就是 ReConfigurble RObot， 就是可以重复的组装。再组装。对，它来的时候是这样子的一颗的一个，这样子一颗的零件。就是这些零件。还有很多颗，我以为说他来的时候是这样一颗，然后他会自己生孩子，是不是？对不起，我比较没有那种逻辑头脑。有这样子，他是我冒了汗的，因为他说只有一颗，怎么样变出来？要跟观众朋友们提一下，这个是完全的马来西亚的一个制作的产品啊，想起这一个概念的，然后再把它发展出来。OK， 所以它原本就是一个这样子的零件嘛，然后后来就是可以把它变成是不同的样子。那我们的永彤呢，就是项目经理，那城市的这个设计者就是小杰，小杰来说一下，介绍更多，对，我们关于这个 Reno， Reno。RERO 其实它就是一个可以灵活的被拆装的一个robot kit。然后可能大家看到这边桌面上有三种不同的款式吧，就是或许大众对机器人会有一个刻板的印象，就是可能我们在商场上看到一个人形的机器人，对，我们买回家哦，它永远就是人形的机器人，对，或者我们看到一只玩具狗，它永远就是一只狗，对，可能你看两年就觉得哎，对，就想本来就有了一只恐龙，就想下一次我要一只狗啊，就一直越买越多，越买越多，其他的，它是必须要重新的去买过，对。然后它可以做的动作就是厂家设定的那几款，很限制的。玩久了可能几个月后，现在孩子就觉得腻了，它都要换新的。所以我们现在就发明了这一款，它其实这三种都是从同一款机器人套件所组装。对，就像我们刚才桌面上，对，就是这一些小零件把它组装。所以也就是说，一买来的时候，它一整箱进来的时候，全部都是这样子打开的，这样子的零件。我觉得如果给我看到，我会疯掉，为什么？然后就会有一点毫无头绪。其实它的组装会不会很难呢？我们会给一个就是很简单的入门手册，然后我们也是尽量把它设计成很简单的。可以，我可以尝试一下吗？如果说这里你这样子套一下，这样子已经完成了，它完全也不用你拿螺丝起子啊什么的，它是一个锁扣的。对，我要怎么样开？其实这个 OK， 插下去，然后它就开了。哇哦！所以你真的是要怎么？你要换它别的角度也可以，然后我再组装一次，看我是不是真的 OK， 就是这样子锁就锁起来了。对。所以你要把它接在另外一个地方，又可以再去组装，所以不难呢。而且很简单，因为你知道有时候爸爸妈妈就是很怕给小孩子碰这些，他说很危险，等一下你要动那些尖尖的一些道具什么的。对，这个就是大家所说的 easy accessible creativity 的这种刺激了。OK， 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它，你说它可能说有很多不一样的一些程式可以给这个机器人去学习嘛？对，可是。要怎么设置？是你们设置，还是说小朋友其实可以学？怎么样去写那一个程式？就是给小朋友或者是使用的那些玩家，他们自己去设置他的程式哦。所以可能我现场可以来一段。看到那个画面上他们在做很多的动作，所以这些是你们设定他要怎么做？其实是玩家。玩家。玩家就是因为这个东西是有教育性的嘛。就是说他买了之后，他要学习怎么组装。靠他的创意去组装成各类各型他喜欢的一个机械模样。他还会 break dance 哎，看他
整个软骨功这样子在表演。对，所以这些就是你们教他们怎么做的。他们其实看那个入门手册，他们就应该可以。我们设计到他一个程度是适合让他们可以自己学程序。所以就是说，基本上是几岁开始就可以啊？这个啊，我们设计十岁以上，十岁以上，小学生他们其实也可以尝试接触到写程式的这一块。对，那写程式它不是，照我所知，它不是用 coding 的，就是那些所谓的程式的程序的书写，对不对？对，我们把它设计成一个比较简化了，就是图形的一个图形 graphical 的一个程序写程序的方法。所以像我这种电脑白痴也可以，可以。我还没有说电脑白痴，他就是对你，对你，不知道你是电脑白痴。电脑白痴，还是如果我可以做到的话呢？我想啊，所有的小朋友都可以做到。所以他们要怎么样发挥他们的创意都可以，这个是完全可以激发小朋友的那个天马行空哦，逻辑思考，因为他会想说，哎，我要这样，要那样的话，要怎么样去做？因为我们可能一个孩子他组装成一只狗的话，对，我们会有一个很就是觉得很平常吧，狗在走路，它就是会走路嘛。但是当他自己要让那只狗这个机器狗走路的时候，他就要去思考，他要有创意，要有一个其实怎样去解决，还有一个逻辑思考，就想说他要走的话要怎么样移动，一只脚怎么开始拿出来，他们怎么平衡？其实狗跟马其实是他们的步行方式是不一样的，对对，所以他们要去留意身边的事情，要把它。所以讲到这一块，就是说，除了这些组装是就是他的身体嘛，对不对？他一定会有一个电脑还是什么之类的一个控制台的东西，一个主要的头脑的东西，对不对？主机。所以他就是把程式写在这里。这个是最重要的那一块了。哦，哎，现在可以，你现在已经开机了。开机了，但是我是没有连接嘛。哦。对，连接。啊，就是这个样子了。对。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可以马上示范一下怎么写程序。哦，可以给我看一下吗？可以，方明呢？对，来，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所以，如果要类似一个很简单的程序，这个很简单的程序哦。抓着，这是按选择的感觉。你现在在做的动作是干嘛？为什么要这样子去？你看我现在要他第一个程序，第一个动作就是上，第一个动作向下。哦，所以就好像我在教这个机器人怎么样去行动。嗯。然后我就播放刚才你所教他的一个行。哎，好。是不是很容易？我觉得好厉害呀！好聪明，你在学东西学得好快。是很聪明哎。所以呢，如果他要做其他的动作，小朋友只要模拟一次给这个机器人做，他就会马上觉得可以叫他不用再这么累了吗？啊，因为我怕我按错东西啊。哦，这个机器真的好厉害哦。那其实你要玩啊，你也可以，我们也把它设置成了。啊哈。所以其实如果说一般上啦，小朋友要这个机器人在动的话，他要去按那一个按键，对不对？好像在这里，他要去按它 play， 然后他就会做那个动作。刚才你用的那方式就是基本上你直接用手去扭它的那关节，那它就直接输入了那个动作，对不对？那就是其中一个方式。对，照我所知，好像有别的方式去输入这些程序。你可以用电脑。用电脑那个就是在进阶版的，对，所以就是你不同年龄，你一开始是先学习这样，然后慢慢进阶，哇，给他就是可能翻筋斗，我们可以看到，厉害哦。然后现在小杰手上有拿着这个，就是平板电脑，所以这个平板电脑就可以来控制，对，这个是遥控，哇哦，我们可以遥控机器人，就是你们一起做的那个动作，其实是可以在这里播放的，哦，这是刚才上去以后下来。所以它是就是 connected 的感觉，所以它可以马上就可以做到这个东西，然后也可以让它移动哦。我可以让它走动，就是用蓝牙方式，用蓝牙方式来连接的。嗯。当初为什么你们会开始有这个构想，要设计出 RERO？ 因为其实，机器人这个课程。在马来西亚是在大学时候才开始接触的，对。但是在欧美，其实他们中小学已经开始接触机器人科技这一块啊。所以其实我们马来西亚教育其实要引进这些东西，但是都是从外国引进这些产品。嗯，其实这个东西在外国已经有了，可是我们马来西亚制作。就是
这个，然后卖出去给外国的，让我们改良一下，啊、因为外国的它都是用螺丝螺母去组装，那我们改装了一下，就不用这些东西，所以这个也是你们的这个构想专利啊，我们已经申请了专利，而且这个我发现这个有非常大的好处，就是当小孩子在玩用这个没有螺丝的情况底下来组装这个东西啊、哦嗯，因为你没有螺丝，就自然不会有那些什么尖锐的东西，尖锐的东西，这样你不会伤害到自己，这样子安全很多啊。所以一开始的构想就是希望可以让小朋友更早的接触到这些机械人啊，或者是程式的一些写法嘛。那你们是小杰是花了多久的时间才真的完成？把这个 baby 生出来，因为是爸爸的妈妈。从构思到现在，差不多将近四年的时间了。4年的时间，但是用了蛮长的时间来构思这个整个产品。所以他们之前有很多的前身吗？还是你们一开始就想到说我要是可以一直这样子组装的？那个 concept 是一直可以组装，是一直都有的。但是现在的开放所里这些东西的形式，其实是经历了大概一年的时间来定案的。所以你们 experiment 的很多实验很多不同的形式。而且呢，就是像我们说的，它真的可以变化很多啦。小朋友又是非常容易玩了一下，他就觉得哎没有新鲜感了，就可以把它变成又恐龙之类的。对。那还可以，这些还可以是额外自己加的吗？是不是？对。就是它可以去到一些文具店啊，我想要剪这样子的，自己做出来的一个配备。这些其实是我们的一个就是我们现在暂时的这个盘呢，他们所用 3D print 出来的。这是 3D 的一个打印机打印。所以它就可以设计 OK 我的。台湾还有一个恐龙版。对啊，真的。对，就是可以让它有不同的感觉。对，它比方说有它自己个性的一个机器人。我觉得现在小孩子真的好幸福哎，我们那个年代好像都没这种东西。而且呢，就是小朋友学习能力快，真的要让他们接触到这个东西，他就会激发他们的那些脑部的发展啊，慢慢的就可以知道怎么样去做这些。而且也是激发他们的那种创意的能力啊。而且我们的这个机器人哦，刚才我们是在荧幕上面看到他们会很翻筋斗啊、软土啊。对。我们现场来看一下，他会跳舞吗？会跳舞，对不对？你们有没有另外再帮他取名？然后 Jackson 之类的。他叫 Michael， 所以好像要跳舞的那个动作的话，你要从头到尾一套的那个给他去想。哦，真的需要花一些时间去想哎，我们要加一点音乐给他们，咚咚咚咚，其实有音乐的，音乐背景会比较好。毕竟这个感觉好像比较适合那机器人。电子音对不对？哦，哎，还有那个打侧哎。Sakura 的，所以不管你要跳什么舞啦，你教他都可以。对，是蛮有趣的。甚至包括刚才那个软骨功的，你们也是，就是用教出来，就要输入那个程序，他就给你们做这个动作。如果不输入可以吗？用那个第一种方式也可以。OK。所以多复杂的也可以用那一个教导。其实是三种不同的方法。第一个就是刚才用这个扭的。那个是叫什么方式？提醒我们是要输入的。对，就是我教他怎么做。然后第二种呢？第二种就是我们有刚才他也提到的，是用 REGon 的方法来。它关掉了，所以没有。OK。第二种就是用图像的方式，图像方式输入，然后再深一层呢，就是可能是大学生所用的 Cytron language， 它也是可以来练习，所以可以玩到大学去。就从初阶到进阶的，就是有深入到非常专业的那种用专业的这种 Cytron。这真的是很棒的一个大码的制作的一个。concept 吧，那好自豪哟。我们最后再问一下，就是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话，要去到什么地方？对，可以去到这个产品的网址，网站也是 www.rero.com.my 啊，就可以知道更多关于他们的这些小细节啦。那今天非常谢谢两位，谢谢你们，稍事休息，待会再回来。2014科技潮流 Google Glass 是一副拥有高清录影和拍照功能的眼镜，设有效果如25寸屏幕的投射式镜片供观看界面和拍摄的画面。 RERO Tablet 户外专用平板机，首部全天候三防平板机，采用 Android 平台，6寸的黑白萤幕，更设有太阳能电池板。
Oculus Rift 打击神器，头戴式 3D 虚拟实境显示器，拥有360度的虚拟全景，让用户有如身在屏幕中，可以侦测到用户颈部动作而转换场景。Sony PS4 可使用第二屏幕，让玩家以多个平台无屏。